最近大陆北方气候启动，而网上有条热门博文和这天后有关。话说近来排队登记离婚的人少了，原本感情破裂的夫妻因天寒地冻又没供暖，只能和好睡在一起抱团取暖，让这决裂的夫妻关系瞬间回温。这虽然是个玩笑话，却凸显大陆今年入冬后的问题，天然气短缺导致各地暖气供应不及。过去几年因烧煤取暖，在入冬后随之而来的就是严重的雾霾天，但今年以来为打响蓝天保卫战，大陆北方各地启动煤改气工程，以燃烧排放较少的天然气来供暖。在京津冀及周边地区，官方为达成减排目标，更在各地农村悬挂恐吓式的标语，见煤就拆炉，冒烟就扒房，谁烧煤就抓谁。杀气腾腾的政策推动，让家家户户完成了煤改气。可天冷了，却发现煤气可烧。这个锅炉，气暖的烧煤的那个，然后给我们卸了，放这儿了。那儿给我们安这么一个壁挂炉，也没通气，现在燃气没弄好，煤也烧不了。现在就是这种情况吧。今年六月，这大妈所在的全村都已完成煤改气，但都十二月天寒地冻了，这气还没供上。现在是，壁挂炉也钱花了，炉子拆花钱了，现在就是说你又是拉了煤了，也弄不了，电费也没少花。你横得不能说死白赖冻着吧，然后就开空调吧，也还是几天200块钱没了。除了在家挨冻，小孩上学也不好过。河北一些小学生就没法待在教室里，得把课堂搬到有阳光的外头。你们为什么不去屋里上课呀？你们有暖气吗？你们冷不冷啊？天然气短缺还爆发在多半已有改气的河北计程车，许多加气站大排长龙，限时限量的加气规定引发许多司机的抱怨。加气了排队，而且加一罐气儿也加得太少，跑一会儿又没气儿了，还得排队。你排队得能加上也行，有时候排一个半小时到这儿没气儿了。《纽约时报》引述能源分析师的话说，大陆天然气的短缺全是官方过于冒进的减排政策。今年煤改气涉及的家庭增加至当初计划的1.4倍，达260万户。而中国石油天然气集团等国有石油巨头供应的天然气比这需求少了1到2成，但这缺口并没有补上。而眼看哀冻的民怨四起，河北官方终于出手。河北省应急预案中明确，按照用户性质，包括医院、学校在内的居民生活用气，将会是最后考虑减供或者是停工的场所。而在链条的另一端，首先面临减供和停工的将是天然气化工、工业燃料等用户。咱们这边还生产吗？我们不生产，但是我们得上班啊，我是值班的。现在不是管严吗？都不生产了。此外，石家庄市政府应急办也发布通知称，由于气源紧张，决定启动天然气保供应急预案，采取的措施包括停止所有工业企业生产用气和所有社会车辆加气服务，限制非高峰期间公交车、出租车加气服务，公共建筑限量供气，采暖温度不超过14摄氏度。而这一轮的气荒也从华北蔓延到了华中，湖北省会武汉的天然气供应吃紧，为保障民生供暖，除了医院和学校之外，中断全市娱乐场所、商业大楼、政府机关及工业和公共设施等共300多个地方的天然气供应。为切实解决城镇公社采暖中的突出问题，确保人民群众温暖过冬，住建部昨天下发紧急通知，要求各地城镇公社管理部门集中开展一次访民问暖专项活动，重点解决好供不上和供不好等突出问题。对尚未落实气源或煤改气气源未到位的区域，不得禁止烧煤取暖。也因此，雷厉风行的禁煤令又来个大转弯，多地家用锅炉煤炭被重新点燃。这一轮气荒突出大陆在追求治理空污、减少排放背后能源政策的缺失。事实上，目前大陆有37台运转中的核电机组，另有19座正在兴建，核电数量世界第一，但总发电量只有大陆全年的4.2%。而大陆核工集团在这一轮气荒爆发之际，也趁势推出一款代号燕龙的低温清水反应堆，但这能在试验阶段的城市核能供热技术还得等上好几年才能商业运转。
短期内要达到植物减排目标，天然气是唯一但也是最不可靠的选择。煤改气，气是不是能够长期供应？今年供应了，明年还能不能供应？今天我们煤改气了，有气是吧，或者气便宜有补贴，那明年呢，后年呢，五年十年以后呢，政策能不能长久持续，这是个很关键的问题。因此大陆近来四处收购天然气，除了俄罗斯，川普上个月访问北京时也签下430亿美金的天然气投资大单。日经新闻就指出，今年大陆天然气的消费量达2400亿立方米，这是5年前的2倍，到2020年将增加到3000亿。这样的需求预期加上这一轮起黄，已带动天然气价格从9月至今暴涨了1倍。值得注意的是，台湾也把天然气当成减排的发电燃料，最高占比可达40%。但未来也势必面临国际天然气争夺战，尤其是这引发的价格高涨。台湾经济部长虽保证明年不涨电价，但这背后恐怕是讨好民众，最终亏空国家。